这边今天吃出在家里附近哦。我觉得它跟大师兄萧五月，哎，萧五月感觉有点一样，就我们吃过，我们去看看，其实是另外一间店。面啊，藜麦，然后这种乌的那个饭饭，然后如果说你觉得不够，他会再给你一个小碗的，看你要挑什么，然后你的同味这些都可以。那我想要一个招牌拉面，好，那我想要吃一个这个小菇，然后通通都要，然后我们按一下确定，好，然后这里就会有一个点餐完毕，我们来看一下哦，点餐完毕，好，先送出，好，就订餐行动了。所以它的点餐方式就是这么的简单，在我们出去拍的时候，他送的小菜来了。这里还有一点，就是它小菜是无限吃到饱的，你可以吃上。这小菜非常好吃诶，出了多泡菜豆，然后会不同的时间点会一直更换哦。会季节小菜了，我们来点一下小菜。它小菜有很多，像鸡翅啊、鸡腿肉菜，我要吃牡蛎。